我觉得我们要克制一下。我很冷静，我很清楚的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陆雪郎，如果选错，那也是我的错。既然很铭刻入骨的脸，不负这一趟时间的缘，完整了心的空缺，在各赴十月。倾诉明知故余生的劫，断翅连宿凛冽的界限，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剪如初颜。便已散成黄，玄光如花映一城的希望。李银枪的锋芒，射四方的喧哗，是与非似梦似幻。轻落红尘，别一念成王，再多缠绵，煮一生孑然。浮生梦话，与你把酒相忘。既然很铭刻入骨的脸，不负这一趟时间的缘，完整了心的空缺，在各赴十月。倾诉明知故余生的劫，断翅连宿凛冽的界限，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剪如初颜。星辰，东海之上，我涅槃未成的那最后一刻，我以为我会死掉。那时候，我最后想到的是你。从今往后，我会一直在，不管天崩地裂，生命会一直在你身边。这么久没来后山，那地方在哪儿来着？这力量，我功法回来了，甚至更甚于前。今日一事，皆是我的过错，神君无需自责。第一，我没有自责；第二，你有什么过错？第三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一直都很清醒。你疯了？约摸着是吧？从你葬身东海的那一刻起，我好像就不大正常。不行，我可以疯，别人可以疯，甚至三界都可以癫狂，但是你系着他们的命，
你不能放。可是我早已经坠入了万丈深渊，我挣扎过，我拒绝过，可上天还是不曾放过我。阿丽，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若只是动了情，未曾行逆天之事，便也不会受到天道反噬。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我们先想办法出去吧。金娘子说有人攻山，怕是……沈莲，我活了这么久，也就只遇到你这么一个女人。你在想什么啊？那事儿之后，你可以立刻跟我翻脸，谈正事，还没有半点含糊。啊？先前我还未曾注意，但这一回又见到那些散发着瘴气如同傀儡一般的人，倒是让我想起一段往事。当初魑魅祸乱灵界，你听说过吧？听过。数千魑魅出现于灵界，这并非偶然，乃是由上一届灵尊6名以秘术炼制而成。6名觉得仙界无能，不甘心与仙界平分天运，欲灭之。然而遭受朝中大臣的极力反对，以恐损灵界族民之由挡了回去。6名心有不甘，私下炼制了数千魑魅，以攻打仙界。当时魑魅的数量过多，力量过于强大，致使他无法掌控，从而有魑魅之祸。灵界无力抵抗，便传输给仙界，天君才来寻我，便有了之后的封印魑魅一事。当年与蝎尾狐一战，便弄得我灵界战士狼狈不堪。可想而知，这数千头魑魅的力量有多可怕，而这竟然是被一个人炼制出来的。而那人若是没有你的封印，只怕会害尽苍生。当年初下灵界，我首次与魑魅对战，不知道他们为何物，但我发现他们很难被刀剑法术杀死，即便他们被杀死，也会变化成一股黑烟，被附近的魑魅吞到腹中，从而增强另一只魑魅的力量。若是如此，封印他们确实是最快的方法。而此前，我为此感到抱歉。你有没有想到什么？什么？极难杀死，黑色瘴气，行为疯癫。那些傀儡，还有追来的黑衣人，也是类似于魑魅。
我们第一次在锦绣城跟他们遭遇时，他们或许尚未做得完全，但一次又一次的接触下来，倒是让我觉得炼制他们的人技术见长。浮生，他为什么会知道炼制魑魅的方法？又为何会知道你的止水术？他究竟想做什么？依我看，浮生此人未必知晓全部炼制魑魅的方法，否则他大可直接炼出魑魅，又何苦折腾出这么些，看起来还像是个半成品的傀儡。他应是知道一些，而我记得6名已经被我斩于剑下，世上不该还有谁记得炼制之术。而所谓的止水术，在我看来是凝冰术，你说过。对，没有神力，如何操纵神术？至于他们如何知道神术，你可还记得顾城锦？记得。顾城锦、景言是动了私情的青叶，被夺去了神格，是你的挚友。是啊，止水术是我的术法，但我却教了一些给青叶。而顾城锦那时，浮生他也出现了。兴许是他设法窥探到青叶那些关于神明的记忆。止水术，他可能学到一点皮毛。现在想一想，当时有许多事都是他暗自动的手脚。烧你的院子，小河的忽然发疯，都有他一份。那你说，他要做这些事，他是为了达到什么目的？他的目的是徐天渊。彼时魑魅逃出，重伤边界守军。而后不久，你便来灵界重塑封印。再不久，人界地仙山灵被相继抓走。虽不知他们抓山灵地仙的具体目的，但必定与浮生造出半成品的傀儡有关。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你们干什么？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那时我还在锦绣城中。我与被炼制成傀儡的子夏交手，想来，他这些炼制魑魅的方法，皆是来自于虚天渊中。那么多的事情，当时看来不过是表面的模样，好似一切都是自然如此。原来在表面之下，竟还有另外一只手，在推着事情发展。那这些事儿，你一早便知道。我也是待线索多了以后，才慢慢把事情串联起来。那我们要快点出去。我要回到灵界，尽快禀报给灵尊，做应对之策。7年前，我封印魑魅之后，元气大损，无力再掌管灵界。你的师父沈沐月成了现任灵尊。我对他不甚了解，但我敢肯定，他要弑瞒你。灵尊会欺我瞒我，但绝不会害我，我相信他。你若是也会如此信我，那该多好。那不一样，他与我来说亦师亦母，没有他我活不到今天，所以他就算是欺瞒我一生，要了我的命，给他又何妨？
我怎会让你把命给他？事到如今，你让我怎么舍得？金娘子不是说与我们来会合吗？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她不会有事儿吧？这你根本就不用担心。不说别的，论逃命的本事，他是1等1的好。哎呀，奴家这好不容易才脱身，这还想着下来救人呢，便听见神君这样说奴家，真是好让人伤心啊。奴家不依，神君得与奴家道歉才是，不然奴家就不救你们出去了。如此，我便不道歉了，你自己回去吧。哟，神君这是还想和妹妹待在一起呢，那奴家可更不依了。好了，赶快吧，带我们出去。走吧。刚才在里面，你没有被欺负吧？没有。没有啊。神君一身清正，这些邪念自是无法造次。快走吧。妹妹，你的功力恢复了，你是怎么治好的？小心！这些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下可糟糕了，这不可能啊！他哪来这么大的力量，把我的封印都冲破了？依我猜测，或许是他们吸食了我们的情绪和欲望吧。神君，你的欲望是有多强烈啊？你这可把奴家给害苦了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为何你如此害怕？我才不怕呢！奴家好歹也往这里面扔了上万年的脏东西，这时间一长，它们就凝出来一个形状，就像是奴家的一个分身，所以比较了解奴家的弱点。哦，既然如此，那你也不能与他对阵，由我去收拾他。妹妹，你怎生如此有担当啊？好好说话，不要做没有必要的举动。妹妹放心，奴家收拾得了。他就是麻烦在最能蛊惑人心。你们在里面的时候，定是中招了吧？行了行了，那奴家要去抓他了，就不送你们了。你们顺着这条路出去就好了。走了。哦，对了对了，我刚才在外面的时候，跟一群冒着黑气的怪人打了一架，打完我才发现，我的内丹被他顺走了。虽说我要不要那内丹都没有什么关系，但凭什么白白给了他们？我不管，你们得去找他们算账，给奴家讨回来才是。走了。哎，
浮生，他们为什么拿他的内丹？日后自会水落石出。我们走吧。谁？莫风，沈王爷，好久不见。这是浮生。记住共生，莫方的身体已被浮生所控。浮生，今日我们新仇旧恨一起算。一个废了的碧苍王和一个重伤的上古神，也想与我算账？凭什么？如今我是不宜动手，但谁告诉你他废了？融合了内丹之力，这才是神力。停滞背景，仿似天塌了，也能靠一己之力挺起来的碧苍王。他已经完全融合了碧海苍珠，变得如此厉害。如今少主这身体是对付不了他了。尔等蝼蚁，竟敢亵渎神明！他们还没对我怎么样，你便动了这么大肝火，总把你当成病秧子。先追人吧，他被你的火焰击中，应该跑不了多远。走吧。嗯。这个林子的雾很奇怪。这应该是他们设的障眼法。得把他找出来，问出浮生的计谋。我们分头去找。心机。你看见了吧？他对你是一点情面都不留啊！闭嘴，少主，你为他所做的一切根本不值得。我叫你闭嘴！
为何帮我？你救过他，他不愿杀你，我随他所愿。他总是嘴硬心软。你以为你很了解他吗？你不过是后来者。后来居上。你远不了解他。什么灵尊弟子，不过是运气好，被灵尊收为弟子而已，浪得虚名。你不过是投了一个好胎而已，没什么值得骄傲的。以身为阵，以血为引，祭奠生灵，凡人皆可通五行之力。沈离，救命！你太令我失望了，竟然偷猎邪术！我知错了，快救我！师父，闭嘴！歪门邪道，只会毁了你的未来。今日不让你吃点苦头，你如何长教训？连旁门左道也走不通，沈离，你这灵尊弟子毫无慧根，空有其名。魔方，你给我滚！你凭什么命令我？啊！这声音是龙敖，龙敖是6名坐骑，早在7年前便被灵尊封印，他怎么可能逃出来？有人解除了灵尊的封印。阿离，等会儿我拖住龙敖，你带他们闯出去，回都城搬救兵。那个黑脸怪呢？谁？莫方。莫方，他在那儿。跟好，不掉队，跟我走。
来他是为了救我，他也没有我想象的那么坏。休想伤我灵界之人！用我炽热演绎手光，点燃世间的虚妄。心的花火绚烂几场，才算不完。蓦然回望，刹那记得血眼也观藏世人心的目光。自那时起，我便跟王爷征战沙场。若没有你，少主说的太对了。若无形之人，你本有一线希望。走到今天这步，都是因为这位上古神。听我的，打开虚天渊，放出魑魅，颠覆三界。那神离海会是你的囊中之物啊！闭嘴！看来你会种树，也并非全都是他人之错。行止！你怎么把他放走了？此前你不也放过他一次吗？仅此一次，还他救我出地牢之恩。下次见面绝不手软。那是什么？天位天落石。天位天落石？看来我得回去看一下了。那你要不要跟我一起？当然得回去。赶紧走吧，别磨蹭了。站住！灵界何人，胆敢擅闯仙界南天门？我是碧苍王府的侍女，我来仙界找行止神君。你可有灵尊手谕？我没有，我就是来找行止神君的。他把我家王爷的赤羽枪拿走了，那是我们王爷的遗物，是属于我们灵界的。我来找神君，让他还给我们。你没有灵尊手谕，莫说寻找神君了，哪怕是仙界，我们也不能放你进去。你快回灵界吧！我不回去，拿不到王爷的枪，我绝不回去。不回去，我们也不会放你进去。难道你还想在这耗着不成？我不管，王爷的枪我一定要带走。
我仙界南天门，岂容你在这放肆！尊上，这是灵界各地的奏章。还有一事，王爷的侍女肉鸦似乎去了仙界，要去找行止神君讨回王爷的断枪。要将他带回来吗？让他去讨吧。是。尊上刚才没让咱们俩把那小丫头抓回来吧？尊上也一定很想念王爷吧？他希望肉鸦能将那断枪讨回来，纵使知道不可能，可总要有一个念想吧。是啊，人回不来，物能回来也行。我问你话呢，神君在哪儿？如今神君心神不稳，我让你看着他，就是怕出什么意外。现在天外天往下掉石头，你竟然告诉我神君不知道在哪儿？你最近是不是又到人间吃喝玩乐去了？啊！我以为你成长了呀。我答应了神君不说，黄爷你要斩便斩吧。这天外天往下掉石，你知道有多危险吗？你今日要不说，我定斩不饶。所有那天外天落石，也只落在人间的山野荒地，并未造成多大损害。我能让神君逍遥一天是一天，绝不供出神君行踪。你气死我了！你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你们给我等着！不要跑！草王，竟真的是他，竟然还活着！我去禀告天君，快去！神君，这是要去天外天，神君请留步。前些日子因您在东海处行事稍激，天外天有所松动，现在回去怕是不好吧？可有伤到人吗？只是零星落石，在仙界并未伤人，不过将九重天砸出了洞，落入了下界，万幸没有伤及下界黎民。神君，神君留步啊！神君留步！居然和沈离，真的是沈离！神君，他还活着，你这真的被神君找到了。你糊涂啊！这个逼苍王真是祸害1000年，神君如此行事，怕不是着了那沈离的道？哎，说不定这还是灵界的阴谋呢。是不是从来没有想过，你也有这么一天，被认为是祸国妖姬？沈君，这种情况下你还能开玩笑，一点都不好笑。李苍王，东海涅槃，乃是3界一大幸事，我等也知知计难觅，但世间难有两全之时。望神君谨记重责，连3界疾苦，苍生不易。愿神君自断情谊，以报天下安危。望神君连3界疾苦，苍生不易。愿神君自断情谊，保天下安危。你看，没人愿意祝福我们。3界疾苦我知，苍生不易我也知，只是行止
至今从未做过伤害过苍生的事。众仙家以从未发生的事来论行止的罪，实在不该。那神君前些日子在夏季，以止水术冰封东海10天10夜，违逆天道，以致神体受损。天外天已有所松动，瓦石覆下，穿9重天而过，落入下界。虽未伤人，但却让万顷山林被毁。连绵大火在人界山中烧了整整半月，雷以百计的山林土地连日施法灭火。敢问神君，此事可否论罪？此事是我的过错，理当论罪。那神君作为最后一位尊神，如今天外天已与神君身体紧密相连。这一次，神君寻回碧苍王，只是令天外天落石降下。那下一次，他若再遇意外，神君你岂不是要拉着整个3界来陪葬吗？敢问神君，苍生如何能安？神君莫怪，乌元仙君性直严厉，但说的不无道理，还望神君三思。望神君三思。碧苍王，你忍心眼睁睁看着神君万劫不复，3界因你陷入动乱吗？此件事是我一个人的错，跟碧苍王毫无干系，还望众仙家不要胡乱指摘。再者，行者有错，但只错在妄动神力，违逆天道，而并非错在心属一人。听神君这意思，是打算一意孤行了？这可不行啊！神君，万万不可呀！神君，天外天松动，我自有补救之法。人界山林烧毁，我也愿意承担责任。可唯独沈离，我一步也不会退。且不论你们，就算是他，也不能说不。神君与3界有恩，我绝不会对神君动手。但神君对沈离若再执迷不悟，我也不会袖手旁观。神君今日若不和沈离分开，我绝对不会让你们离开。我想我已经说得很明白了，此事没有任何回旋的余地。不服者，借碧苍王的话，尽管来战。天君与众仙君所言，沈离心中自有分寸，神君有神君的想法，沈离有自己的原则。当务之急，还是要先解决天外天落石的事。看来碧苍王还有分寸。眼下天外天落石一事，确实耽搁不得。望神君连3界疾苦。望神君连3界疾苦。我到仙界，就是要回天外天，解决此事。
这次解决了，那下次呢？下下次呢？又该如何？你们2人，我与仙界众仙绝无祝福。怎么了？这便急着找回你的原则了？此前我没有出声，但也不代表我赞同你的想法。你跟我在雪山已经……雪山是我的错，我当时便认了。既然你都认错了，那你不打算负责任吗？抱歉，我不负。好一个负心汉，薄情郎啊！我的想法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你是知道我的。以后的事，以后再说。这件事在我这没有回旋的余地，不管是以前还是以后。先去天外天吧，如你所说，解决天外天落石是当务之急。这个忙，你总得帮我。走吧。去守好南天门。是。你是何人？灵界的人吗？我是灵界碧苍王的侍女，找星至神君拿回我家王爷的枪。碧苍王侍女，你家王爷好大的本事，把神君迷得神志不清了。他已随神君前往天外天，断枪取不取我不知晓，但我看他已把神君的心都给取走了。王爷，你说什么？我家王爷他还活着？他何止是活着，他可活得太好了。我要见我家王爷。仙界岂是你想入便入的？自去请了灵尊守御，再来找你家王爷吧。你此前都是从这里进入天外天的？他们灵位的所在之地，自然是离天外天最近的地方。天外天从不允许神明之外的人踏入，你带我进去，可会遭到天谴？这我也不知道。你怎么会知道没有其他人上去过呢？从古至今，爱上别人的上古神，我又不是头一个。
依照我对他们的了解，没有谁会像传闻中一般正直乖巧的。这天外天的星辰，好美啊！是啊。这里之前一直是这样的吗？是。若这些山石都掉入下界，是不是与你身上的伤有关？不能再让它坍塌了。天行诡异。你的身体，这不就拉住了吗？你看那些仙界众仙，动不动就拿3界苍生来逼我，
纵观三界苍生，还有何人受桎梏如我？你位于高处，受苍生爱戴，得天之大利。这三界，又有谁受供奉如你？哪有什么便宜都让你占了的事？我就是抱怨一两句罢了，这也能换来一顿教训。在灵界，我吃穿皆是受他们供奉而来，我没有别的本事，唯有用武力来护住灵界子民，让那些心甘情愿供奉我的人得以平安，也算是对得起他们。行止神君，你我或许有生而就要做的事情，这是责任，也是使命。你以为这些道理我不知晓吗？我喜欢你，我比任何人都渴望与你在一起。我想跟你回到那个院子里，我们坐在葡萄藤下，吹吹风，晒晒太阳。我此生只爱过一人，那人皆是你。我有的时候因为喜欢你，而变得连自己都快不认识自己了。但我很明白，感情并不是我活着的全部理由。我有我非做不可的事，你也有你非承担不可的责任。所以不是全部理由，但至少是你活下去的其中一个理由。这对于我而言便够了。我的责任我自会承担，你要完成的事我也会替你完成。若什么都要你做了，那还要我来干嘛？你就在此安然无恙便好了。荒谬！既然天外天的落实已经被你掌控，那我便回灵界了。我不会放手。岂有此理！我做什么为何要征得你的同意？我会心疼。我会心疼你。那些危险的事，就交由我来做。行止，我并非任人把玩的雀鸟，不能囚在牢笼里。这样说来，行止，你的身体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左右你的生气，这么做至少让我安心一点。在这儿好好休息吧，我的错我自会承担。你，我要留下。三界，我也要护住。他当真是个混账东西。你说你真的很不靠谱，让你看着神君，人神君都回来了，你都不知道。我哪知道他们这么快就回来自投罗网？还有先前让你跟着黄爷爷去南天门，我都听说黄爷爷跟神君差点在南天门打起来，你都不知道。那黄爷爷让我跪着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
这没有神君的气息啊！他和沈离当真来了？哎，没有你，没有泪，没有泪，没有你，没有泪，没有泪。看来你们也不认同我这样行事。但我只能这么做。神君，你还好吧？碧苍王呢？哎，对啊，不是说沈离与神君一同过的南天门吗？他在天外天。是王爷想自己留在天外天，还是神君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现如今他只能在天外天。神君，你这是把他囚禁在了天外天？囚禁？你这么说的话，那便是吧。神君，这怕是不妥。此事是我一意孤行，谁也拦不住。天外天落石蕴含着天外天的灵力，我不能放任它流落到下界。我要一一把它们拾回来。要是没有别的事的话，你们就……天外天落石，我随神君一同去。但下界若有图谋不轨之人，打着天外天落石的主意，没事，我这段时间锻炼了一下我的净化之力，或许能帮上忙啊。哪怕只是帮神君确定那落石的位置，这样也能加快收集速度嘛。如此也好。神君，你这是加强了我的净化之力，就当做是我对你的谢礼吧。大人，您终于回来了。我离开的这段时间，有没有仙灵两界的人追查来啊？大人，仙灵两界最近因空中落石的事忙得不可开交，并未前来。你以为这样就能控制住我吗？是星矢那套法术，上古神的确有几分本事。你竟然在用最后的力量来困住我，为什么？我跟你说过了，不准再伤害神离。一个神离，竟让你忘却了生养之恩吗？你心头显喂养我，让我为父报仇，教我以后面对世界。但你并非真正拥有血肉之躯，不知世间并非只有忠诚与仇恨。
早知如此，1000年前我就不该冒死把你救出来。这些年，我已经醒悟得太晚了。你可叫奴家好找啊！天外天的石头都快砸下来了，你还有时间抓我？哼！别说是天外天的落石砸下来，就是整个天塌下来，老娘也要抓你！你不管这些破石头，待这些石头落下来，这一城的人可都没好果子吃。收拾这破石头是别人的事，收拾你却是老娘的事。你本就是我的欲望孕育而生，还不知道老娘的脾气呢。想用这事逃脱，没门儿！修仙者也敢坏我的事！哟，这是哪来的凡人修仙者？竟然还救了奴家呢！方才情急之下贸然出手，现下看来，仙长并不需要我的帮助。居然敢不听完奴家的话就走！快起来！你救得了一时，也救不了一世。天外天落石，上面怕是出了大乱子。你现在救人，没什么用。至少现在，我心无愧。快走！你能救多少？能救多久？无愧于心。能无愧到什么时候？唉。算了，看在你今日也算帮了奴家的份上，看来上面也不算是太乱了，该负责收拾的还是在负责。遇见我，算是你的机缘。灵尊，天外天落石撞入了被灵界遗弃的旧城，并未造成灵界子民伤亡。
灵尊。徐天渊呢？自从上次神君重塑虚天渊五行封印后，虚天渊一直很稳定，并无瘴气泄露。此次天外天落时，也并未殃及虚天渊。好。灵尊，沈姨的丫头，还是这么没大没小，什么地方都敢乱闯。罢了。强耀回来了。尊上，是王爷，王爷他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是真的，仙界的仙君亲口跟我说的，说神君带着王爷从仙界的南天门就……啊，尊上，尊上。见过神女。我。兰儿何事啊？皇爷爷，何事说嘛？那我说了，你别激动啊！啊，不激动。那我真说了，神君将碧苍王沈离囚禁在天外天了。什么？你敢呀？沈离不是说他有原则吗？办事情他的原则呢？哎呦，这事儿的症结在于神君，不在于碧苍王。啊？神君主动呢？糊涂啊！他神君呐，他如此执迷不悟，让我等如何是好啊？你看你总是这么激动，那不激动怎么样呢？让我微笑吗？哎呦，那便上天外天，将我灵界的碧苍王带回去。神君，没事，我已经感受到前方的落石了。你先到其他地方，先搜索一下，待我收了这里的落石，便去找你。好。灵尊为何而来啊？行至神君。将我灵界的碧苍王带回天外天，强行囚禁，此事实为荒唐。我灵界定不会坐视不管，沈离，我定要带走。可天外天除了上古神，无人能进啊。听闻幽兰仙子幼时体弱多病，天君曾求神君相助。仙子被神君带到了天外天，仙子得此殊荣，便有了神女一称。不知神女是否知道神君登上天外天之法？我那时年幼，确实是记不得了。如何从上古神的房间去天外天，我是真不知晓。而如今神君下界寻找天外天落石，恐怕我们是找不到上天外天的办法了。神君去下界收集落石，他不在，我们才能去找办法。无论如何，还请天君引我去西院一试。让碧苍王回到灵界，
那也正是我所求啊。叨扰诸位神君，实为我等过错。可事到如今，我等别无他法。行止神君乃上古最后一位神君，如此行差踏错，累积3届，为时不改呀！我等愿劝说行止神君止于歧途之处，能规劝他寻回初心。幽兰啊，你可还记得，神君带你上天外天之前，吟诵过什么咒文，或者是启动过什么阵法？神君当时就看了我一眼，就是那一眼啊，便是上天外天的关键呐！哎呀，皇爷爷，当时神君就很寻常的看了我一眼。神君行事何谈普通？定有蹊跷。那我试试。试试。好，我试试。来，丫头。当时神君就这么看我的。哎，那边再试试。哦，对对对。那我再换一遍。嗯？你下来。啊？道行不够。哦，对对对。那你上去试试。师傅做什么动作呀？那个，灵尊啊，要不你来试试？你确定就看了一眼？确定。这个，仙界好像不太靠谱。你是今日才知道他们不靠谱的吗？安逸惯了。灵尊！纵使神君行差踏错，我们也不能对诸神灵位不敬啊！没有，我只是想寻找去天外天的办法。
但这些灵位上应该也不会有什么机关什么的。皇爷爷，灵尊，我看在这儿也寻不到上天外天的办法，不如我们先回去吧。若是下界的神君回来撞见我们在这儿，恐怕之后更难上去了。也好，回去你再想想，除了那一眼，还有没有什么别的？啊？好像真的就那一眼了，皇爷爷。想不着啊。这一片的落石，应当尽数收回了。